郭富林的博大里、哦、主要就是电影电视学院、嗯、就在中西文学，中西交流，兼职带一带，哇，都觉得非常的辛苦，能坚持下来都非常不容易。好，期待在舞台上看到你们的表演啊！谢谢，好，再见。有成啊！你们俩都学了多久呢？他看着这小伙子很脸很小，很小是吧？学了12年。12年。哇！学了快20年了。快20年了，那真是这两个声音，我能听一下他们有什么不一样吗？哦，这个更沉一些。特别的无助，还有。这也让我想到这个实际上真的是事在人为啊，尤其是对这个文化和艺术工作者来说，我们经常说天降大任于斯人，苦其心志，劳其筋骨，有的时候这些困境和这种挑战是送来给我们做功课的，所以从你们身上我觉得我也学到不少，在中联办可以做的这个范围内推动一些这个对文化艺术香港的演艺工作者的一个更多的这种支持，一个呢就是内地的啊，刚才你们也都说到跟内地交流的这个重要性啊，也确实这个内地有更大的市场啊，内地有更多的空间，有更多的这个受众，有一些需要我们能够衔接推动的，我们都会无论是国家艺术基金的支持，还是说这个大湾区以后这个有一些演出啊，疫情之后现在可以的这个线上直播我们一样。快来订阅通识，按旁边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分享哦。如果有什么想说的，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呀。